原住民歌手隐居大山开餐厅，他和萧敬腾有什么不得不说的故事？关注走去耍，看世界有多大，漫游台湾小镇正在播出。离开南庄老街，沿着鹿场溪一路向南，行车18分钟，我们来到了一家名叫七分醉的餐厅。它临河而建，同样听得到潺潺的水声。这家餐厅叫七分醉，醉不一定是喝酒醉的醉，有时候风景漂亮，有时候带着女朋友很漂亮，或者是咖啡很好喝，是那种醉。法爱是七分醉的主理人，纵容自己七分醉，人生即精于完美，这是他的处世哲学。法爱也是一位原住民歌手，在当地还小有名气。他的第一家餐厅开在桃园的龙潭区，也叫七分醉，经常会有一些演出。萧敬腾曾经也是七分醉的驻唱歌手。萧敬腾啊，还有赖明伟啊，都是从我们这边，就是这个地方出去的。哦，不是在另外一家店，在另外一家。对，这家店是新开的。对。那萧敬腾看到他在内地这么成功，其实我们也是很高兴的，真的有变了。当初来我这边唱歌的时候，一句话都不说的。他后来就是成名之后有回来过吗？一次。对。那现在也忙了啦。对。而且他到的地方都会暴动，所以少来的好。其实很多内地朋友来找我，都会去龙潭的另外一家店，那边是都会区的店。都会区，对，很多有很多爱玩音乐的，上次是新疆的，然后他就直接上去唱歌，他上去唱，我就觉得，我们台湾原住民可能会吓到，真的很会唱歌。法爱在自己的圈子里活得悠闲自在，曾经还登上过央视的舞台。在舞台上，他穿着泰雅族的传统服装，和几位印第安人打扮的演员共舞，演绎着世界大同的故事。左手有美食，右手有音乐，法爱结交了天南地北的朋友。怎么会想着要开一个这样一个餐厅呢？我们原住民他就是很厉害的地方，就是音乐。当然，因为我们这个原住民也算我们台湾的少数民族，所以我们的菜跟别人也会不一样。像这个其实是一个咸鱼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就是，反正就是以前我们原住民去打猎的时候所带的饭。所以这个叫做狩猎饭。那以前真正做的是，我们没有带锅子的，是用竹子把米塞进去，然后从竹子里面煮。那为什么要带咸鱼？咸鱼是因为它不容易坏。对，你总不可能打猎的时候背个冰箱去吧。这道菜我觉得好像下面是竹笋，是吧？对，是也很有设计感的一道菜。我们这个为什么今天会呈现这道菜呢？因为这个季节刚刚好是贵竹笋出产的时候，它每年大概就是4-5月份就开始生产，大概2个月就没有了，所以我们就会把它拿出来当作我们献给朋友的一些美食。法爱的这家七分醉建在丰美溪和鹿场溪的交汇处，肉眼可见的地方就是七分醉瀑布，再往远处是神仙谷，许多人会来这里徒步溪降，乐此不疲。七分醉的菜肴也像这里的景色，自然粗犷，原汁原味。遗憾的是没有能听到法爱的现场演唱。吃过了午饭，临走前他送了我们一张 CD， 里面是他的原创作品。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距离他的上一张音乐专辑已经间隔了27年，不知道这个酷似齐秦的男人饱经了多少的风霜。走去耍，看世界有多大，下集我们将前往苗栗县南庄乡东河村，去探访石壁染织工坊。在这里又会遇到什么人，发生什么事情呢？